这是公司第一台，刷落来请收看咱的新闻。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5月23下晡新闻，我是嘉豪。今日发生什么款的大风小事？一开始带大家来关注。受到风的影响，这台北桃园苗栗拢传出大水害灾情。另外，昨暗有5个航班受到影响，临时改晓伫咧高雄的小港机场。阿里山新民铁路新造的列车复兴号载去进行最后一届试运转的时阵，所发生败马意外，家在真元拢平安。云林沿海传出这蛤蟆死几片的灾情，公所希望中央政府会当提供天然灾害救助，有一款情形的渔民就要赶紧去通报。讲到阿里山新民铁路新打造的火车复兴号，今仔日进行最后一届试运转的时阵，所发生败马意外。初步判断是这车厢的连接器歹去，汽车停驶先暂停，加在相关人员拢平安。福盛号今天在阿里山支线是最后一趟的试车，那大约在10点40分，通过阿里山青年活动中心的平交道，要进入2万停车站时，那车轮呢，压到主轨跟副轨之间一颗石头，导致第2节车厢出轨。今早起10点40分左右，最后一届试车的时阵发生败马意外，初步判断是去缀到这铁基路之间的石头。也若讲到这台新打造的火车复兴号开6500班，对于3月开始试车，昨行政院长陈建仁才去体验尔，想袂到今日发生这败马意外，加在相关人员拢平安。受到风的影响，昨暗这标列157个县市透风落雨，也落出灾情。亲像桃园的路竹南山路饮水是淹超过一个车轮管，也若透大风，也造成几落个所在树仔倒去。亲像台北上山区这倒去的树仔，就去缀到经过奥多摆，加在骑车的民众无生命危险。大雨落未煞，台北上山区的一丛路树，直至暗时10点外向倒落去。这30多岁骑机车的女士闪袂赴，连人带车互树底伤，好佳在送医了后无生命危险。同款发生伫北投，埔华边的路树伫暗时10点外倒去，影响2台汽车，好佳在无人员受伤。受风的影响，桃园直至暗时落大雨。路竹南山路水淹一车轮管，路边规排机车浸伫水内，用工处紧急派人抽水，将近行道的水沟外拍开。一直到报名11点外，双向交通才恢复。今天的主要原因是，真的是因为它的时雨量太高了，将近是70了。下来以后被堵塞泄水排水口，如果因为附近如果有树叶或者脏乱，去把它塞住的话，就会淹到外面去。雨大够紧，还阁有闪电线啊、杨梅、龟山、路竹、桃园中寮这些所在，拢陆续出现车路淹水情形。这路竹还阁有手机拄到电线，至少2000多户，暗时9点外无有限停电，伫10点外才来电。新北土城因为风雨真大，日至暗时11点外发生面体指头外壁放落去，对着下平的打车。大雨地区各地南山灾情真济，好佳在无造成重大伤亡。气象局今日游玩针对恒春半岛甲苗栗关山区发布大水后特报，民众出门爱细致。记者综合报道。受到风的影响，昨暗这标列170个县市透风落雨。不过呢，咱拢知影讲，这风面影响到咱的台湾气候真严重。亲像桃园机场伫昨暗风比较较强，这飞行机顶头的旅客也讲，这飞行机要飘落来时阵，就亲像一焚烧飞车共款，遐尼爱恐怖。不过受到这气候影响，有5个航班是暂时飞到这高雄的小港机场暂且飘落来，而且搁再飞离开。只有这星宇航空伫咧高雄过暝，小港机场表示讲，因为这生物内部作业问题，拖超过着这宵禁时间，拢还未起飞，这回是影响到61个旅客。
机场航班造成几只班机降落时间延长，受直至暗时北部雷雨影响，桃园机场风正强。未超原本降落的航班地标转降高雄机场，成功降落桃机的航班，旅客上机降落时的情形，议员心惊惊。晃得蛮厉害的，像坐云霄飞车一样。刚刚大家心情怎么样？全都在尖叫，很多在尖叫，然后很多人在吐。我第一次觉得屁股不在椅子上面。中央气象局直至发布的大雨特报显示，北部地区局部大雨加强阵风发生的几率。长雄 BR238航班原本为1年雅加达飞桃园，暗晡受风雨影响，逐步风车停飞了后，请求转降高雄。高雄机场表示，包含华信以及76为金门飞松山、马航 MH68 为雅批飞桃园，长雄 BR238 雅加达飞桃园，新武 JX718 后来飞桃园，长雄 BR216 新加坡。飞桃园总共5个航班拢是拄到风车，停飞了后请求转降高雄。来接机的亲友表示，今年先在机场等。转落高雄。哦，转高雄了。对对对，哦，那怎么办？啊，就等啊，他有预计10点40再起飞啊。哦，所以你要在那边等到11点多吼。哦，对啊，对。风势转好了后，华信长荣马航4只班机陆续飞离小港机场，就政府因为内部作业问题，在高雄过暝，有61个旅客受影响。政府表示，考虑惠安出厂航班了，安排旅客大家陆续交通，负担相关的费用。记者综合报道。继续来关心这屏东雾台飞龙水墙，20暗时发生意外，到今还有3个去撩客，游客到今时还未甲因找到。这黄金救援72点钟就特别超过啊！加上山区内面落大雨，增加搜救困难度。惊透早雾台山区有落大雨的几率，烦恼讲这石头啊会梆梆落来，前进指挥所就刷向山骹。若这水墙甲深潭是暂停搜救，该用水尾设炸点的方式，而且搁再配合空翕机伫咧找人。激流当中，架起着网状的拦截点，现场伫个飞龙水墙下游，前一天伫个热点找无人，23号设置着拦截点，希望会当早一日找到失踪者。拦截点的部分，今天会查看是不是有发现啦哈，那有发现的话会随时做一个通报。那另外沿着拦截点往下游到古川大桥前的一个河段的部分会来做一个搜寻。这2天伫个屏东雾台山区天气无稳定，气象局嘛伫个23号早时9点35分解除着豪雨特报，煞嘛提醒中南部山区有可能会落大雨，烦恼落雨造成摊帮也是河水涨起来。这2天持续伫个水墙的全部的路线，搁有深潭来找人的任务，就爱先暂停，改做以空拍机来找。上中下段来做一个搜寻包含深潭当然因为考量雨势那这个部分先暂停那待天气放晴的时候，会来做一个搜寻。已经找到的2名罹难者，加上嘛伫22号陪同着检察官相验遗体，山人到即马慢慢要逼近着黄金72点钟，天气变化嘛增加着救援的困难。本来架设伫关注的前进指挥所消防局表示，因为洪明教山区落大雨，已经刷到山骹。记者王刘婷、柯正准屏东报道。国民党的台北市议员徐卡心特别讲，民进党立委赖慧媛的论文将有可能是抄袭的。那准甲这个访谈的内容提掉，正确的比例有到36%。赖慧媛表示讲，愿意甲这论文送去中正大学学术伦理委员会，搁再审查一届，用专业的学术标准来回应政治取暖。国民党北市议员徐卡新表示，民进党立委赖慧媛伫中正大学政治学研究所的论文涉嫌抄袭，伊读访谈12个内容了后，有36.8%会当找到重复资料。甲另外一名中正大学研究生高参发的论文真实度达到22%，已经记名向中正大学检举。赖慧媛的论文移除访谈相关内容后，跟网络上去比对的话，总共有36.8%的内容是可以找到重复的资料。然后呢，跟高同学的论文有22%的内容相似度，那另外10%是来自于维基百科。所以说呢，基本上他就是抄袭了包含这个高参发的同学，以及抄袭了网络维基百科的资料，做出这一份的论文。那我想为了以昭公信，那本人愿意将论文再一次送到中正大学的学术伦理委员会再一次的一个审查。我们用专业的一个学术论文的标准来回应徐议员的政治口水。
赖慧媛表示，论文今年3月已经进行亲像度比对，亲像的所在只有19%，更加符合论文比对系统24%之内标准。那亲像度这个部分，多数是文献回顾、甲资料引用、甲抄袭无关系。对此，齐卡生阁回击，是赖慧媛将访谈读字稿同齐比对，将亲像度纠结。如果赖清德的学伦条款是完整的，不是欺骗社会大众，那应该要立刻撤销对于赖慧媛的提名。我们尊重赖慧媛委员将论文送交中正大学学伦会审查的决定，同时我们也会用同样的标准，以徐巧芯一样的标准来全面检视国民党立委候选人的相关论文。民进党发言人张志豪回应，尊重当事人将论文送到中正大学学伦会审查决定，也以同款的标准检视国民党候选人论文等记录。中正大学回应，收到检举案了后，会启动调查程序，声援相关权责单位，但事情完了后，搁召开学术伦理委员会做实质性的审查。记者综合报道。讲到2024年总统大选，目前有3个人要来参选，目前是3卡都。根据调查联合报上开新的民调显示，赖清德支持率目前是赢大胜。另外有风声讲，这侯友宜9月要去美国访问，朱立伦才有可能会做回去。也若讲到另外一位郭文哲，今仔是去到家己，面对到少年人对伊的支持度比较较悬，郭文哲表示，伊的目标就是要做世代和解的代言人。徐巧芯po你跟郭在庆的同桌照，说你欺骗社会，现在难道吃饭错了吗？民进党立委陈后票合议 INB 诈骗风波，加入台南800抢救案的前中执委郭在庆，也予那爷提出甲赖清德共道的相片。赖清德23出席活动无回应，将重心聚焦应对气候变迁，发出2050净零转型要提早10年。先进绿能、储能。以及碳捕捉、运用，还有储存等12项关键战略，希望在2030年之前，政府提供9000亿的投资。2024大选拿600就位，联合报上新民调，侯友宜得到提名并无90%支持率，颠倒落盘。目前赖清德支持率上悬，侯友宜郭文哲伫后壁。另外，那爷侯友宜郭台铭抢镜发生分裂局面。侯友宜强调，两个人拢是好朋友，尤其甲郭文哲有共同的理想。柯跟郭其实都是我的朋友，尤其柯市长在台北市这段时间，双北合作是非常的紧密，不分族群，不分任何政党，我们大家一起同心齐力。守护我们的国家。传出国民党准备9月，和侯友宜顺惯例去美国访问政界交界，党主席朱立伦会同行陪考。另外，民调显示郭文哲少年的支持率高，那也关了吸走少年选票。郭文哲表示，目标叫做世代和解代言人。对，我们应该开始要思考说，整个让台湾的各个世代可以合作。所以我希望我是一个世代和解的一个桥梁。另外，南北合的可能性，郭文哲指出，国民党政策主张讲袂清楚，要安怎讲合作？也回应国民党未来若操作起步，都是拿着对决的标准操作。记者综合报道。酷别资讯公司卸任的负责人涉嫌替中国福建的省水果公司伫台湾找工程师僫台湾的人才，检调长带登去问话了后，限伊20万交保，另外也传伊太太等人来调查，专案的向中华人民关系条例来侦办。不过，去防指控讲替中国企业僫台湾人才的酷别资讯暂时是无回应。福建新瑞格软件有限公司以高可用、高可靠的国产数据库产品与专业服务为自身使命。拍宣传影片，福建新水格公司将数据库研发拍至中国前500强企业。虽然合法伫台湾设立子公司，今麦互发现涉嫌甲台湾的企业交结，无经过咱国经济部许可，违法抽研发人才。知道你这样行为是违法的。洪搜索约谈，伊是酷别资讯卸任负责人，幸好以20万交保，检调莉莉也以证人身份传唤卸任负责人的家后顶7个人。
协助中资企业在台从事业务活动，涉嫌违反《两岸人民关系条例》案件，讯问被告1人、证人7人。能力银行网页酷别资讯找真才，专研数据治安领域，对外强调治安就是国安，也个讲是政府全力支持的产业。也毋过检调发现，因涉嫌以合法暗号违法，用高薪高福利成功收工程资料后，佮引荐到中国的企业伫台湾的子公司台湾飞机科技任职，研发云端数据库，专案同意违反两岸人民关系条例侦办。现在不回应了。酷别资讯位伫台北市，打电话予这间公司，目前无做回应，只是面对中国大陆抢人才，甚至连台湾的企业都防指控沦为帮凶。要安怎做才会当保住人才？除了用刑罚之外，政府无抓到，阁爱去思考安怎加强防范，以防止伫人才争夺战来失败。记者综合报道。云林的沿海最近传出这蛤蟆死几片，大溪饲蛤蟆面积大概有1500公顷，敢若大溪公所接到的受损通报呢，就超过300公顷啊。就地方的民意代表表示，有的人的蛤蟆是死5成，有的人是死8成，希望中央政府会当赶紧启动这天然灾害救助来减少损失。甲原本会当收成的蛤蟆拢总生活起来，毋过大部分拢是死的。最近云林沿海大溪养殖园区陆续传出讲有大量的蛤蟆向死亡，有当地养殖户就讲，即个伊受害范围就2公顷，大约是7万斤，干那成本就到超过150万。掠起全部拢成红药啊，拢死了这到底什么原因？嘛毋知啊。大家拢加蛤蟆养殖的伫咧生活啦，像种安放啊。这个已经都嫌本钱都无啦，实在是足辛苦啦。也我在希望讲说，咱中央政府关心啊。各位养殖池啊，蛤蟆甚至是全部死了，养殖户规气放弃收成，甲这蛤蟆壳护起来蹲伫边啊。在地面台就讲，初步了解，多数养殖户损失都超过5成，上侪有到8、9成。希望政府会当开放天然灾害救助。2家，迄起来收成起来200多万。敢若就2工雨尔，就总死，希望中央赶紧发布。养殖大概有1500公顷，然后经由公所那边书报上来，受损的大概有300多公顷，然后损害的情形约30%。同仁去看了大概8户，有6户，其实当场的损失率大概有50%左右。有养殖户就讲，最近落雨了，伊拢有做水质监测，严度拢伫咧正常范围。毋过蛤蟆也是继续死。野那农业处是强调，蛤蟆会死的详细原因，搁要等专家报告。即卖身价受损的状况报到农委会，等待救助作业的公告。记者综合报道。读公立幼稚园的囡仔4点下课，若准爸母还搁伫咧上班，爸父去甲接，就要继续留伫咧幼稚园。加上这公立幼稚园有休寒休热，这段期间若要去互囡仔读册，嘛是爱另外纳钱的。就立委甲专教总今日开记者会，批评所有费用加起来，读公立幼稚园颠倒评非营利幼稚园，甲准公共幼稚园的开销搁较大。生活开销大，定定夫妻2个人拢爱上班，无法度伫下晡4点准时接囡仔下课。若是公立幼稚园放学了后要留伫学校，就要收费；寒暑假若送去学校，嘛要另外收钱。这费用加起来，公立幼稚园的年度总费用竟然比非营利的幼稚园含准公共幼稚园搁较悬。准公幼的补助，它就是1年补助12个月，所以你这样对照起来就发现有寒暑公幼的部分，其实寒暑假是被漏掉的，所以会导致准公幼的补助高过于所谓的公幼，因此准公幼它只要1年只要缴到3万6，而公幼几乎是它的2倍。那我们必须说，这真的是世界奇迹哈！立委嘛表示，过去想要读公立幼稚园，家长就要排队抽考啊。但是最近这几年，准公幼因为大量设立，嘛去压缩掉公幼的招生，有一寡所在甚至出现招袂满的情形。即马读公幼1年费用阁愈贵，立委就批评这完全是违背政府推动公共化幼稚教育的理想。公幼的收托时间本来就应该要来跟准公共非营利幼儿园齐平，不应该是借由另外的
的收费来开办公幼的课后留园，这样不仅会使整体的费用超过了准公共的收费，也不利于家长的选择。立委范云嘛表示，公立幼稚园和非营利幼稚园甲准公幼虽然会当自由选择，但是这3种比较起来，公幼却是上贵的，这家长拢感觉这真无合理。立委就要求教育部应该要全面检讨，也要提出改善的方法。记者林秀凯台北采访报道。为了要加强台湾南韩双方的共享双边贸易，而且要来加强这商业直接，全国的这个商业总会再去和韩国贸易协会签署 MOU， 要协助两个国家的产业发展。那我们都一致都是对外贸易比较多一点。那韩国的这个基本的这个平均所得跟我们台湾也差不多，物价水平也差不多。那这样的状态之下，我们有很多可以是互补的哈。尤其我们上一次去韩国参访以后，认为韩国是一个台湾很大的一个脱销的市场。虽然我们现在在500多亿，但是每一年都成长10%几的这个成长率的话，韩国将来是一个台湾可能是从第5大变成第4大的贸易国。郭书博表示，台湾甲南韩地理位置真小，而且政治、经济、文化等方面紧接交流。敢若去年台韩两边的贸易总价就美金564亿，希望会当透过密切合作，建立双方战略合作的谈判关系，趁机会甲国内产品也个服务引进去到新的市场。中国宣布讲，因境内企业袂当搁再买美国比讲的产品。美国的国务院也批评讲，中国是讲一套做一套。有学者认为讲，台湾厂商真有可能会因为这转单效应，摕到一寡订单。不过这细节该观察。另外讲到4月这外销订单表现有关唔是真好。国发会作为江明兴着预估，上半到第4季，就当看到这明显的改变。4月外销订单连白乌什么时阵才有转好的现象？国发会主委姜明新出席研讨会，评估今年政府6000多亿的公共建设，内因执行力维持在95%以上，对国内经济动能有真大帮助。上半第4季仍看到明显复苏加反弹。今年顶半年进出口状况虽然起起伏伏，不过已经看到小可转好。比较好的讯息是，有一些地区的这个外交订单已经转正，尤其是东协的部分，还有日本嘛，但是基本上还要再观察。另外，美中关系是在50年来低点，中国开出反制美国科技战的第一枪，以自安隐患为理由封杀美国的产品。So obviously, we have very serious concerns that with the reports that the PRC has restricted the sale of Micron chips to certain domestic industries. 美国正生气批评中国言行无同。外国媒体报道，美国希望南韩会和三星等韩国企业唔通颠簸美国被禁止了后留落来供应缺口。台厂是不是应受到转单效应？学者认为有一寡机会，不过要观察。美光到底会不会通过美国政府去申诉？那通过 WTO 的机制，不过这个可能真的到 WTO 那个要拖很久。那这个部分确实对像做第一轮的韩国跟台湾那个部分确实有一点。学者认为，就算中国口头禁止美光，不过目前状况依然无清楚。虽然台厂甲韩厂可能受惠，不过若无需求，实际影响无大。美光是不是就安尼消失在中国市场，也真歹讲。最后依然爱看美方的态度。记者综合报道。第76届世界卫生大会 （WHO） 当咧瑞士举行，会期第2天有12个理念甲台湾写亲像的国家，亲像这美国、英国都出声挺台湾参与 WHO， 不过中国却是带头反对，落尾世界卫生组织是决议无要邀请台湾参加这届 WHO。咱的外交部伫早起也召开记者会，表达遗憾甲不满。第76届世界卫生大会 WHO 直至进入第2天议程，甲台湾理念同款的国家代表，比如美国、英国、日本等友邦，拢发言强调社会的咱爱包含有价值盟友台湾，力挺台湾参加 WHO。 And that we includes constructive stakeholders who have a role to play. The United States continues to strongly support Taiwan's meaningful participation at the World Health Assembly and in the WHO's work more broadly. Taiwan should be allowed to be an observer at the WHO,
and be given meaningful access to all relevant technical meetings. 不过，中国代表不满真一个支持台湾的发言，两摆要求申诉恢复权，各一摆表示一定要完整。中方奉劝有关国家不要挑战绝大多数国家的共同决定，不要干涉中国内政，也不要为台湾独谋站台。最后，在中国甲巴基斯坦带头反对之下，世卫组织驳回邀请台湾用观察员的身份参加大会提案。台湾外交部也表示遗憾和不满。中国是施压 WHO 排除台湾人民参与的元凶，竟然厚颜匡称在其安排下，台湾能够及时与 WHO 交换资讯，以应处公共卫生紧急事件。外交部强调，中国故意对联合国大会第2758号决议做出歪曲、错误的政治性诠释，误导外界认为台湾的国际参加爱中轰动器。不过，也是感谢友邦代表为台湾发出正义之声。世界卫生组织因为中国政治压力，将台湾搁在伫门外，不只是不公不义，阁对全球健康造成严重的威胁。记者综合报道。讲到 Facebook 的母公司 Meta， 因为甲这欧洲用户资料传去美国，违反着欧盟针对欧盟甲美国传送数据的规定，直至罚款欧元12亿，创下欧盟罚款法上界济纪录。欧盟直至对 Facebook 母公司 Meta 做出创纪录12亿欧元的侵犯隐私权罚款，超过亚马逊2021年被罚7.46亿欧元的纪录。欧盟阁下令在今年10月以前停止将用户资料翻过大西洋传输，这是美国网络窥探恐惧引起10年来欧盟上新的一个打击行动。Cette décision met en œuvre la décision du Comité européen de la protection des données, the European Data Protection Board. En ce qui concerne les transferts de Meta, l'autorité irlandaise a donné le temps à Meta de résoudre les problèmes en question. En ce qui concerne les transferts de données avec les États-Unis, plus généralement, nous sommes en train de finaliser un cadre de la protection des données. Meta 表示会提上诉包含不合理甲无必要罚款，为其他公司建立危险先例，各将会照法律管道要求暂停执行。这案件是因为10年前奥地利法律系学生也是隐私权活动家施雷姆对美国国家安全局情报上许诺等的别项积极侵犯隐私提告。专家分析，Meta 遵照欧盟命令，将过去10年5亿用户资料删除，恐惊比定天较难。Over years, Meta was not able to tell the court where it was storing data about the plaintiffs, which systems those data could have been in, who had access to them internally. There's a kind of an anarchy inside Meta in how it accounts for data. 这案件显示，华府甲布鲁塞尔之间立场无同，也就是欧洲对资料运输的严厉观点，甲缺少联邦运输合规的美国较宽松制度之间的差别。欧盟一直拢是控制大型科技公司权力的全球领导者，制定系列法规对用户个资严格管理。公司新闻恩文玲朋友。托尼基总统大选第2杯要进行第2轮的投票，不过极右派反移民政党头1轮的得票率，而且是排第3的候选人后紧，支持着呼吁支持者爱把这票呢投给现任总统埃尔多安。Seçimlerin ikinci turunda Cumhur İttifakı adayı Sayın Recep Tayyip Erdoğan'ı destekleyeceğimizi beyan ediyorum. Bize ilk turda 伫托尼基总统大选第1轮投票得到5.2%选票支持的 ATA 联名的候选人欧根，第二伫安卡拉召开记者会，呼吁支持者伫2杯第2轮投票，将票投给现任总统埃尔多安。执政20年的埃尔多安甲竞争对手这里达欧鲁，第1轮得票率差距只有4.6%，政治立场偏向极右派反移民的欧根会倒向倒一边，和某一寡人士解读是影响胜负的关键势力。也毋过也有政治分析师有无同的看法，指出欧根的政党成立只有几个月，支持者对两大阵营多数拢无满意。另外一方面 ，ATA 联名的其他小型政党，像正义党、胜利党选后，也拢各自支持别人。
政治色彩中间偏左，行小小派路线。中和人民党的这大欧路第一轮投票了后，开始转向民主主义路线，一直批评埃尔多安的难民政策，佮强调若当选会遣返难民，拜登甲库德工人党进行任何和平谈判。公视新闻王慧文编译。大家人拢在关心这乌克兰当时的反攻，不过罗西亚官方一直表示，一个武装团体对乌克兰入去罗西亚的贝尔哥罗地地区制造冲突，有8个人受伤。针对着这款讲法，这乌克兰有背火，也强调罗西亚公民组成的2个武装团体，这是发动攻击的组织。贝尔格罗德地区一间厝顶破过的空，地面也被毁坏。为远远看去，因看到一栋建筑的报案。俄罗斯官员表示，是乌克兰武装团体越境到这所在制造冲突。当局表示，俄军的敲碎破坏分子，这冲突也被认为可能是战争以来对俄国领土上大规模的攻击行动。Когда в стране фактически идет война, а сегодня у нас спецоперация перешла в фазу войны, и уже не первый раз в Белгородской, Курской и Брянской областях гремят взрывы и погибают люди. 政府表示，这代志幕后团体是来自这总部设在乌克兰的俄罗斯民兵组织，自称自由俄罗斯军团。另外一个较少人知影的民兵组织——俄罗斯志愿军，占领俄国领土的行动并无得到证实。自由俄罗斯军团自治地社群媒体表示，已经完全解放边境车站科金卡，前方部队个营到东边的格莱沃隆镇。Где прокладывают отдельную железную дорогу в резиденцию бункерного деда, вместо того, чтобы отремонтировать дороги в регионах. В диктаторской стране, где за призывы к миру детей разлучают с родителями. 美国甲其他西方国家虽然向乌克兰提供军备，不过也警告明利用这武器对俄国境内发动攻击。战争爆发了后，乌克兰全部否认对俄国领土的攻击，包含俄国机场甲能源设施，甚至是5月进前对克里姆林宫的无人机攻击。目前无清楚这摆是不是俄军战略一部分，也是作为转移注意力的行动。外界了后，乌克兰准备发动第热天反攻，夺回俄军占领的领土。公视新闻王文玲编译。咱的镜头登到国内，讲到这物件大数接发生火灾。台南市消防局统计，讲今年1月到4月，这森林产园的火灾案件数，竟然比去年同时间加倍6成，而且大部分拢是有人去整低烧废弃物，才造成火灾的。台南市政府特别要求民众千万唔通乱烧草啊，若准无食，就会违反到这个空污法、消防法，上悬罚90万块。半暝大火烧，拖到龟裂山头，天气大热，又搁是树林田地咧着火，附近找无水源，互消防人员是更加辛苦。顶个月在清早，台南左店火烧山，消防人员是赶到现场拍火，这火是烧规暝，佮调动直升机载水来灭。根据消防局统计，去年1月到4月，台南市的火灾拢总有672件，其中树林田地火灾就占441件。也若今年火灾到达拢总有921件，树林田地火灾就爬起来到701件，增加260件，比去年就加倍6成。较去年同期增加了260件左右，其中有很大部分的原因是因为人为整地或燃烧杂草废弃物所引燃，这些都是呼吁农民。请勿任意燃烧杂草、垃圾。其实树林田地火灾今年案例大增加，多数拢是种地种作乱烧废弃物所引起，佮加上今年水情暗倒，要佮拍火就愈欠水，部分农民习惯排解，那当到天气大热时，就愈高会造成火灾。会有一些农业上的一些耕作的东西，它需要把它移除，用选择比较简单的方式，是用火烧把它烧掉。哎呀，他们要收那些废弃物去丢，也是蛮麻烦的一件事情。台南市政府最近联合各单位，除了农业局宣导稻草分解做肥，而且补助农民买树枝加喙机。另外，环保局是推荐委外处理树枝败壳。市府强调，若无设立造成火灾，会照空污法、消防法上重罚10万，望大家合作减少林野火灾发生的机会。记者综合报道。
伫咧台北树林有一大社区，这内面9成拢是海沙厝，住户有95户，居民就要忍受这天崩放落来，阿摩土开始翘开的问题，而且这建筑物的结构安全因也烦恼。台北市政府考虑到这危险性，用专案的方式协助因途经，今早起也动工开始拆路。伫公寓外口会当看到10户的所在，规个为中被开，特别落来。行入去厝内会看到天崩的钢筋走出来，这是台北树林福林路巷仔内的社区。这个厝起好40年，超过9成拢是海沙厝。捌做过社区主委的张善时指出，居民住伫这样危险的厝内底，是逐工拢心惊惊。最惨的就是方式啊，就是举头，通通都是龟裂，然后水泥一直会剥落，海沙屋住进去的心情是很痛苦的。事件的日子，即马总算是看到终点。透早台北市政府举办祈福的仪式，要正式展开拆除的作业，为咗祝福出席欢喜翕相做纪念。过程中，因上烦恼的，就是途径也无法度顺利推动。很怕没办法改建，可是今天动工，这种心情难以形容啊，非常非常的高兴。台北市长周万安透早出席活动的时，除了强调推动海沙厝途径案改建，要让市民更较安全的环境，更深入要规划较要行人安全的人行道。我们也考量现在大家很关注的行人地域，我们也规划会有3米的人行道。5层楼高的海沙厝楼公寓，经过怪手拆除，会成做平地，改建成17楼高地下4层的大楼，住户为95户增加到148户。老住户讲，经过半年拆除，3年半重建，真期待4年后，搁回来这展开新的生活。记者林志明、吴家宝台北报道。救生员的考试，逐年拢有举办，也真侪人会去考。不过这热天，较为民众要省水，就立委伫咧批评讲，这个体育署今年度举办检定考试的速度伤过慢，至少到5月中才发出500多张的证照，救生员可能会无够。而且讲，若准无救生员，场地就不度开放，连带影响到因的收入。热天特别高啊，民众较介意到游泳池这所在省水，即摆所出现救生员可能无够问题。立委甲业者23举行记者会，立委批评体育署今年度的救生员检定考试举办时动作有够慢，去年的检定考试办62场，不过到今年5月中竟然只办15场，而且伫核发出来的证件数，去年超过2000张，今年到即摆也只发出541张。今年1到5月份到5月16号，核发多少张？541张，大家看到没有？少得可怜呐！参加运动中心业者也一直叫苦，强调招救生员真热，游泳池无法度开放，会严重影响业者的生活。现行其实遇到最大的一个困境，其实是现行救生员不足，我们连场地都没有办法开放给民众使用，让这些产业无法进行服务。暑假来临，所有的服务可能来讲都是丢三落四的，它是因为人力不足之后会产生危险的。因为救生员负责受水的人运动安全的重任，对立委的批评甲业者的烦恼，体育署甲结果进行也暂时无回应。记者综合报道。内政部进前推出这扩大租金补贴政策，强调免厝头家同意也会当去申请。说因为有这厝卡申请到这租金补贴了后，因为厝头家无纳办屋税，7个月补贴就互讨倒转来。根据着营建署的调查，这款案件有180件，这寡厝卡敢若会当行行政救济流程。内政部网站顶悬强大扩大租金补贴政策，不过所民众成功申请了，搁被续档的代志。这17回区县市，伫台北树林区租厝楼买顶价砍做大的所在，已经连续领到7个月的租厝补贴，不过最近许雄雄被告知厝主无交房屋税，所以厝卡免申请租金补贴。主因是房东的房屋税没有缴纳。你总共补贴的金额是到多少呢？42000元。
一捆头被约回7个月过，总共4万多块的补助金，可先是感觉压力大，阁无奈向民代申请。民代呼吁，厝卡根本无清楚，也无法度约束厝主的行为，主管机关应该按实地执行。若厝卡有做错事实，都不应该对讨补助。根据内政部营建署清查，案的个案已经180件，拢是因为案件审核通过了后，才发现厝主无交房屋税地税申请人无符合资格。案件的一个疏失的一个造成，好，那本部营建署这边也在这边再次致歉，好，那由于碍于规定的关系，我们目前在规定上面对于这样子的一个救济的部分，民众是可以提出。当初在宣导的时候，并没有说那么清楚。那租客他也不大了解屋主的状况，再加上内政部其实这么短时间之内有一个大量的申请确实是在审核上面可能会有一些刮一漏万的状态。营建署统计，目前受理申请件数差不多是32万多件，实际核准的件数差不多17万多件。无法度保证后续未阁有同款的个案，民代要求内政部应该检讨补助机制，不应该让补贴政策的美戏变调。记者综合报道。欠司机这公车的车帮也着爱减少，民众坐车愈来愈无方便。系因为桃园的这个公车司机欠人，交通部宣布6月初1会搁再补贴驾驶薪水，一个驾驶会当摕到1个月1万块的补贴，一直到年底。虽然驾驶有的人表示赞同，不过有的人是认为讲，安尼是治标无治本，就爱改善整体环境，才会当稳定就业。等公车的队伍排甲真长，一等都是1点钟，也无一定客上公车，已经是上班上课通勤时段上台了。就连平常时的时间，民众也感觉公车变较歹等啊。会不会觉得公车比较难等？对啊，公车班次都比较少。那好像最近又减班了吧？通勤的，他们几乎都比较早出门啦，因为车子比较难等的啦。他们会等很久，然后就干脆坐别的公车啦。桃园公车驾驶欠人达到260人，大约占总量25%。欠驾驶和公车减班，民众坐车真无方便。交通局检讨桃园驾驶员薪水，甲附近的乡北有相当差距。宣布6月初1起，搁增加驾驶薪水补贴，等于6个月加薪补贴1万到年底。6月1号起再加码驾驶员薪资补贴4000元连同既有的6000元，到今年年底每人每月共有1万元的薪资补贴，那以拉近与双北的水准。你是第一线的，你怎么看这个政策？真的有帮助吗？有帮助，非常帮助很大。然后希望能持续下去，对我们的司机不会流动力会更好。针对薪水补助，虽然一线驾驶多数拢是拍破画好，不过也有驾驶表示是治标无治本，改善整体环境才会当稳定驾驶就业。交通局表示，已经重新检讨市区客运业营运成本甲运价，最近送审计委员会定案，针对驾驶工时等整体环境待遇，也甲业者共同打拼，希望为根本解决问题。记者综合报道。花莲这几年，这沙坡车甲 SUP 徛船活动呢是真接发生，说因为讲有收钱，除了一般营业税以外，花莲县政府地方税务局也开始要对相关业者去误派5-6税咯。就议员认为讲，县政府也是爱好好管理，唔通让这个活动变作是地方的问题。即卖疫情转好，甲水域开放，花莲这几年来，沙坡车甲柴口船这活动开始流行。尤其伫新城乡、秀里乡的海沙坡，世界人看到这娱乐活动，因为有收钱，所以县府对业者扣5-6税。那我们现在课征娱乐税的是按那个收费额的5%来课。那目前为止我们经过统计花莲县现在有19家业者在课税中。税务局强调，包含沙坡车、金石船，这新的5-6事件，其实为110年都扣税，110年总共到40几万的5-6税，业者也大部分愿意配合。政府说他要课娱乐税5%，这个部分我们倒是可以接受但是不能就是说课得太重因为有时候创业维艰嘛。
不过有议员指出，扣5%税并不是保护伞，官府既然有扣税，就应该好好管理甲辅导业者，不应该让这些新的高度事业真做地方头疼问题。税务局有没有做查核的动作？那这是一个角度。但第二个角度就是说，当你收取这个娱乐税的时候，你有没有辅导管理？否则会比较像是收取保护费的概念。地方税务局是恢复业者注意，高度税甲营业税无同，业者应申请大定手续。若查到报告，除了按报告税以外，还佫罚15000以上15万以下罚金。记者综合报道。伫台北市的街友大概有600多个，真侪人是有健康出问题。台北市的社会局自去年开始，就和民间团体合作来推行着这看诊的计划，做大型病院医生定时到台北车头替街友看病。急诊科医师甲护理师直接替家友处理身躯的病灶，嘛记录因的身体状况。台北市社会局去年8月开始，甲思安慈善服务协会来合作，推出街头家医计划，主动到家友住这个所在替因看病。可能就是血压较悬啊，还是讲心脏的问题啊，可能就是用恁那的方式去撑过那个不舒服的时间安尼，可能有6-7成拢有哦。民间团体表示，目前的家医团队有精神科、甲急诊科的医师，一个月大约出动2到4届，去台北车头巡视家友的状况。因伫这段期间嘛发现，台北车头的家友计共600多位，其中有6成左右有慢性病。社会局嘛指出，过去其实有提供家友免费到病院看病的服务，但使用人有限。即马有家医团队加入，而且主动去接触家友，希望提供即时的帮助。真侪家友吼，伊若讲身体无爽快吼，伊袂家己主动去反映，啊袂甲你讲，啊必须要有较专业的人到现场吼去评估，看伊的状况，看需要啥物帮忙。社会局表示，目前虽然看诊的地点敢若伫台北车头附近，不过因希望会当招募更较侪医师加入，大大扩大范围，服务更较侪家友，关心家友，唔那敢若提供衫裤，也是食食，有医生来看，嘛会当互因知影有真侪人甲因关心。记者调文曾准由台北采访报道。有学者发现讲，台湾的东南部山区，才有可能是家友部去考的食物数量上介侪地区，才有可能是世界级别。不过，这个100多公顷的国有地，其中有13公顷防土调改种姜母啊。目前国有财产署已经解除租约，这个台东县政府也依照违反水土保持，甲这业者罚100多万。台湾生态协会伫台东县大金乡安宿村山区翕到一个山顶的树仔，互错了，准备种地改种姜，扑落来树仔也互切做一挂一挂，要种香菇。学者发现，这树仔竟然有世界珍贵的14种卡刀科食物，其中还有3种获列为濒临生存危机的树种，而且这可能是世界顶级的卡刀科森林。也毋过，红草甲规片光秃秃，对台湾伫维护全球生物多样性的假设是真有影响。以全球的观点，这个地区的独特性、多样性跟全面性、可斗科的这样的森林，在全球来讲，它是一个非常重要的生态地位。这片山区有150公顷国有地，互租去做农场。台东县政府今年清早，安宿山区互开挖铺树仔面积超过13公顷，当地县议会烦恼水土保持也会互破坏，要求县府开发。县府表示，国有财产署已经取消甲业者的租约，县府也对业者以违反水土保持开罚100多万。这么大的面积的开挖，真的是对我们当地的居民很多的恐慌。这次的发现其实也是我们发现，它有变异点了，超过这样子一个开发的面积，所以我们主动去查，还发现这个地方已经严重。珍贵的森林因为土地荒租用铺树仔，环保团体烦恼未来也会出现类似的状况。花旗联署要求中央甲地方检讨国土计划，一旦发现珍贵林木，应该加以保护，袂当承租。记者综合报道。为了要让新庄学生会当了解国宝的水，故宫甲翠玉白菜等28件文物制作顶比例复制品，加送到台中惠民文校展览，要让学生近距离感受到国家的文物。惠民文校的学生哪卡哪听清当变景的音律变化，是哪算哪有趣味。这个钟很有趣。
它就是叮叮咚咚咚咚咚咚，那个很有趣，真的很不错，可以当做钢琴来弹。边啊，有学生手摕故宫三宝一一粒肉形石，正斟酌地望每一个角度。它长得跟东坡肉一样，可是等一下，蛋起来，这不能吃哦。因为这是一块石头。国立故宫博物院用同款大小比例做出翠玉白菜肉形石的复制品，嘛将这复制品搬到台中惠民文校办展览，邀请启明、启聪、德高学校等等将近100位学生做伙来接触文物。触摸，还有嗅觉，还有听觉，来引导小朋友认识生活相关的面向，来介绍故宫文物。全盲的孩子，他就是完全要靠声音跟触觉去学习。那如果是低视力的，他也要很近去观察，才可以有这样的感觉。所以我们在活动设计上，特别就是要针对不同障碍的孩子做不同的安排。现场唔但有提供文物的点字版解说，也有专业的导览，和各种无同需求的学生拢会当接触到各部文物。故宫表示，这项无障碍的展览，伫咧惠民文校连续要办3日，也欢迎中部的学校做伙来体验。记者台中报道。故宫南院2020年有开发5组的教具箱，甲新鲜物件堆伫箱仔内面。最近南投中寮的英空国小也举办新的教具箱开箱活动，咱做伙来看卖。移动博物馆教具箱艺术教育公益合作计划正式起。故宫的教具箱来到南投县中寮乡。小小的箱仔内底有800款的故宫藏品，其中一组教具箱穿时尚，提供无同国家的传统服装。学生囡仔穿起来了后，就台电视，认识到外国的传统服饰，让我们有这个机会去体验。为着会当互更较侪囡仔感受到博物馆的趣味，故宫伫2020年以故宫移动博物馆为主题，制作5组无同款的教具箱。设计到暗，搁加上数位互动，摕到2021年德国 IF 设计大奖。将我们的国宝走入学校民间，这是很好的构想，而且铸成这种推广的那种教育的工具箱。无同的教具箱，互囡仔会当亲手体验艺术，对做中学，希望会当增加囡仔想要去博物馆参观的兴趣。互艺术文化自细汉就定根。我们在今年至少会有60个学校以上。那如果还没有申请的，我希望你们尽快来申请。记者综合报道。宜兰县政府办理这教育机构文物普查，伫宜兰市的中山国小发现超过100年历史的毕业证书存金册，内面也有民主先县长渭水等人的学籍。摕相机翕学校保存的囡仔遮古早味做数位典藏，宜兰县政府甲文化部争取补助，办理宜兰县教育机构文物普查计划，针对县内10已经失效100年以上的学校做文物普查，希望透过计划会当互县内的教育文物会当典藏起来。宜兰的所有的小学到顺境南理中设校的时候，他的贡献非常大。他也是宜兰光复后就战后这个宜兰市的第一任的官派的市长。正详细咧小解学校内头一任宜兰市长陈金波纪念碑，伊是普查计划主持人陈进团。最近伫已经有127年历史的宜兰市中山国小做文物普查，伊讲大部分校方内纪念碑拢是纪念捐钱捐地，不过这座陈金波纪念碑是纪念对教育的奉献，会使讲是真罕见。中山国小历史真悠久，文物真丰富。所以中山国小是宜兰县是学校历史最悠久的，现在127年，所以它保留的文物非常多。那我们今年获得有11所学校，来做一个普查，那都是在我们宜兰市，还有那个头城镇，还有礁溪乡，这3个乡镇市来做一个普查。伫中山国小普查过程中，还有发现到超过100年历史的毕业证书存金册，伫内底还有当看到民主先生蒋渭水和因小弟蒋渭川的学籍，这拢是真有纪念价值。学者讲，历史是非常重要，普查就是要记录先人拍拼的脚迹，嘛通看到宜兰教育发展的经历。记者综合报道。
做主管回收垃圾减量已经是全世界趋势。罗西亚着民间团体成立垃圾博物馆，兼做主管回收中心，要宣传垃圾减量的理念。伫叶卡捷琳堡苏联时代老建筑甲列宁塑像，看大家伫以设计河两岸的街路来往往，数十年拢共款。这个乌拉尔联邦管区第一大城。有一群少年人组成的民间团体，要推动垃圾分类甲减量。Не только сдавать мусор, который они производят, но и сокращать его производство. 这团体伫2019年选定叶卡捷琳堡设置垃圾博物馆兼资源回收中心，以实际功能，无限制展示各种废弃的健康产品，由各种工作课程甲民众什么款的物质用回收个利用，甲资源回收的过程。Вклад любого человека и любые наши действия, неважно, это один человек делает или большое количество, они ведут, несут под собой какие-то последствия. И я точно знаю, что я не единственный человек, который это делает, и это имеет значение в планетарных каких-то масштабах. Донести до людей, что это многие предметы, которые люди считают мусором, они имеют определенную ценность. 伫遮展示物件为自控艺术所启动规奥运的衫，到前苏联时代家具电话，当然要互民众早垃圾而且分类平调所在。现代叶卡捷琳堡是俄罗斯甚至是全球重要的经济都市。民间团体希望用伫推广垃圾减量、环境保护观念顶悬，正做俄罗斯的火车头。公司新闻徐家仁报道。下晡晡天气变化啥款？咱来看各县市详细资料。吉兰到新竹对22度到25度，苗栗到云林对25度到30度，嘉义到屏东对27度到32度，宜兰花莲台东对23度到26度。平湖金门马祖对21度到26度。在新闻最后，感谢各位观众朋友收看今日下晡新闻，我是嘉豪，咱再会。